我喝了酒会变一个人。什么人？就是我可能会比较活泼，然后比较。不是你已经够活泼了，不是吗？到底可以多活泼？但我要喝，我就会喝到断片。跟我一样，喝成这样不行吧？皇室兄弟的微微到名人说生活，大聊私密话题。啊，其实我很爱喝酒。对，就是可以分享的啊，可以，我都跟我的观众说，哎、okay, okay. 欸，我最近还蛮常，就是有跟一些酒类品牌。大概是什么种类的？高粱？没有，我都喝什么？白兰地，哦，对，而且而且不会变胖，还可以比较不会变胖，对，一支大概4-5千块，可以喝一个礼拜，可以乱分析有没有？然后所以我很喜欢喝，就是。Tequila 的部分，然后其实我也都跟我的观众说，我蛮喜欢喝酒的，对，所以我的履历上面也有写说，我喝了酒会变一个人。什么人？变什么样的人哦？这有点难讲，但是会比较会更好玩一点。性感的人，性感的人，感性的人，就是我可能会比较活泼，然后比较。不是你已经够活泼了，不是吗？到底可以多活泼？就是如果喝了酒，这个访谈你会在天花板上面，然后我在下面做访问吗？我可能会趴在地板上或者是什么的。哦，会变得比是不是平常太压抑？平常太压抑吗？多多少少。哎、欸，你跟我半斤八两，我喝醉酒也会在天花板上，就最后这个机器拍这里，然后他两个人都在上面爬。那我们今天可能不适合是这样子的，你说应该一个霸的才对。Okay. 但我要喝，我就会喝到断片。跟我一样，因为我平常也都开车，因为一直开车，我就是滴酒不沾。但我只要一没开车，我一定要喝醉，因为我都要搭计程车，我干嘛不喝醉？对啊，就是人家可能就用我今天这一局跟朋友去，他们只有在那边说嘛，哎、欸，我今天喝了两杯小酌就回家出去，不要了，不揪了，我现在马上就另外一团。对，一定要喝到断片。对，就是你今天这局，你就是不可以在乎，就是今天的酒钱多少，你今天会喝多少，你会不能回得了家这样。就是开心的。哎、欸，对，没有，收回那句话，要能够回家，对，要能够回家，要能够回家。OK， 至少安全的，安全第一，安全第一。而且你私底下有哪些兴趣？兴趣，我喜欢游泳，所以我会去找一些比较特别的游泳池。三角裤还是四角裤？四角裤。紧张什么？不是想问一下你的。所以，就是很保守的那种。对，不是性感的那种。没有。没有，为什么？不舒服吧、oh, ？OK， 舒服吗？但还会再多穿一件。你不要考我的问题。你说三角的吗？三角看状况，我自己是没有穿过三角的啦，完全没有，完全没有。下次送你一条钉子的嘛。那我们谈一个甜蜜一点的，就是如果是谈恋爱中的你，跟我们现在看到你是一样的吗？可能会差蛮多的。我要吐了，是会装可爱那种吗？还是我要吐？会装是吗？哎，你会撒娇类型的吗？会啊，你干嘛颤抖？他刚我会啊，我闭嘴。你是会撒娇的、啊，不是？人家都会说，例如可能你外表，可能你工作上面比较强势，那你就会在感情。我对这一题很有兴趣哦。就会在可能会在感情上面比较柔弱之类的。你干嘛离我那么远？你靠近一点吧。没有、嗯，认真。对啊，所以大概会是什么样的事件，你会撒娇、嗯？但我不知道，因为我觉得我还没有遇到一个真的可以让我去。好好的相信说我可以去撒娇，我可以去依靠的这件事情，因为我自己觉得我对于这一块的标准有点高。那你现在对谁会撒娇？对谁会撒娇啊？对哥哥会吗？对我哥吗？偶尔就是要他买东西给我的时候，单价超过25万的时候，没有那么多。我没有什么在买奢侈品，比较少，可能就是请他帮我出个机票啦，或是对，或是去买衣服，我就想说哎几千块而已，你付掉就好了吧之类的，所以没有办法示范一段的那种吗？示范一段哦，就是撒娇。啊，什么样的情境？你要设定一下情境。好，如果今天是不是你哥是另一半，然后我要吐了，对啊。情境就是好，今天过情人节，然后他很浪漫的送了你花，然后你想感谢他，你会怎么表？线，你就把他推到床上去啊！哦，这么直接是不是？哦，也 OK， 我觉得也 OK、哦。要帮他按摩啊，对不对？就是帮他、哦，谢谢你帮我筹备了这一场惊喜。语气不是这样吧？啊，就是好恶哦、喔！你干嘛嘴巴放到他嘴巴？他刚颤抖。